欢迎来到我们的影视娱乐党中央节目，我是你们的主持人小雨。今天的娱乐圈消息真是精彩不断。首先我们看到国分太一因违反公司规定，宣布无限期停工，让整个演艺圈震惊。而在他事件曝光前一天，松冈昌宏在主演舞台剧时，竟然哽咽着向合作伙伴提前道歉，展现出浓浓的责任感，令人动容。接着，夏季高温来袭，医生提醒大家，气温每升高1度，心血管疾病的风险就会增加，尤其是有高血压、糖尿病等慢性病的朋友，更要格外注意。从送货员到老人家，真的是夏天的隐形杀手，大家一定要做好预防措施，保持健康。最后，蔡依林在台北电影节的舞台上带来她的新专辑《Pleasure》的首秀，这是她时隔6年的压轴演出，舞台设计和舞蹈都令人惊艳。她的精彩表现让全场沸腾，也预示着她在音乐界的持续魅力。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联合新闻网报道，Tokyo 成员国分太一因违反公司规定，于6月20日宣布无限期停止活动，震惊演艺圈。尽管如此，成员松冈昌宏在国分事件公开前1日19日就已经展现出高度责任感，主动向舞台剧家政夫三田园的 Stage 悲惨世界澡堂篇的演员和幕后工作人员提前道歉，并在剧中哽咽表示可能会带来困扰，真的很抱歉，让现场所有人都深受感动。这场危机中，松冈的诚意与勇气不仅赢得了团队的支持，也彰显了他面对困难时的坚韧与责任感。即使 Tokyo 曾经有成员涉入丑闻，像山口达也因性骚扰案退出团体，松冈始终坚守职责，展现出对团队的忠诚与正义感，成为圈内的楷模。联合新闻网报道，台北电影节上，电影《河满》首次亮相，导演朱俊腾与演员潘刚大、柯敏勋、潘清玉、陈纪霞共同出席。影片背景设定在台北近郊一座荒凉的岛屿，讲述一名神秘女子与迷失男子的相遇与故事揭露。潘刚大在片中多次全裸拍摄，最令人印象深刻的是在社子岛的公园里，面对满满的游客，还得用黑色灯光围住自己，展现出演员的勇气与专业。导演朱俊腾透露，选角过程耗时良久，柯敏勋的空灵气质与内心痛感让他一见钟情。影片入围第75届柏林影展视角单元，经历多次被拒后，终于在儿子出生第3天收到邀请，这份意外的喜悦让他深感欣慰。柯敏勋也分享了他在国际舞台上的新体验，潘刚大则笑谈在柏林期间用雪花饼送礼，展现出电影背后的温馨与勇气。联合新闻网提醒我们，炎热的夏季不仅让人汗流浃背，更是心血管疾病的高风险期。医学专家郭威婷指出，当气温超过摄氏30度时，急性冠心症的发病率逐步攀升，尤其当温度突破摄氏31.5度，风险会接近增加30%。这种危险不仅在于高温，还包括冷气的剧烈变化，对血管造成巨大压力。郭医师分享一个送货大哥因大汗而触发心肌梗塞的故事，提醒我们在酷暑中要特别注意身体反应。为了预防，专家建议选用抗氧化、促进血液循环的保养品，如隐肌酶、Q10等，并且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许多成功的案例证明，适当的日常保养能让年长者重拾健康，甚至享受泡汤文化，远离夏季的健康隐形杀手。联合新闻网也报道了韩国人气男团 BTS 成员 Suga 的退伍心情，并特别提到他在退伍当天首发的道歉文。Suga 坦诚自己在去年因酒后骑电动滑板车，血液酒精浓度高达 0.227%， 远超法定标准，并且未遵守相关规定，对此深感愧疚。虽然事件未造成伤害，但他仍公开认错，并向粉丝与成员道歉，承诺未来会用实际行动回报大家。法院最终判处他1500万韩元罚金，彰显了法律的严肃与自我反省的重要性。这个事件也提醒所有人，饮酒过量与酒驾的危险性，无论明星还是一般民众，都应严格遵守交通规则，珍惜生命安全。在联合新闻网的另一篇报道中，演员丁宁以《拜六礼拜》中的水电工角色，展现了他多层次的演技魅力。
她在剧中从一个技术不足的水电工，经过努力与家人支持，逐渐克服困难，甚至在工作中获得成就感。剧中她的父母传授的务实人生箴言，成为她面对挑战的力量源泉。丁宁同时分享了自己对灵异现象的敏感，曾在旅馆遇见空间中的能量，这让她在外出时会特别小心，开灯戴眼罩，以保安全。剧情中，她与新角色的相遇，象征着女性在中年时期的挣扎与突破，并通过幽默与魔幻元素，展现了小镇女性追求自我、寻找自由的故事。这部剧不仅是娱乐，更深刻反映了现代女性面对情感与工作的双重挑战，带来温暖与启发。联合新闻网报道，蔡依林即将于7月推出全新专辑 Pleasure， 并在2025 HITO 流行音乐奖压轴亮相，这是她自2019年以来再次站上该舞台。她对这次演出高度重视，特别邀请美国创意团队的 Square Division 与国际顶尖舞者，为观众带来6分半的精彩表演，融合歌曲的节奏与视觉张力，重现 MV 中的律动与韵味。这也是她全球首度公开演出新专辑的主打曲 Pleasure， 期待引领观众进入一个超越感官的乐园，展现她一贯的完美追求与舞台魅力。另一方面，韩国娱乐圈也传来震撼消息。韩团的 BOYS 成员周鹤年因与明日花绮罗的桃色绯闻，被公司勒令退团，并索偿20亿韩元，掀起热议。龙俊亨也站出来声援，揭露自己曾被公司追讨高额违约金，指控公司一再违约，并反问到底谁才是真正的违约者。他曾在离开男团 Highlight 后，加入个人厂牌，却遭遇公司突如其来的合约调整与高额索偿，怒斥公司用天价违约金压榨艺人，揭露娱乐圈内的潜规则与不公。在家庭日常方面，消委会最新的厕纸测试结果也引人关注。经过严格检测，25款市售卷装厕纸中，有8款获得 4.5 星的高分，价格亲民，每卷只需约 2.3港元，性价比极高。测试内容涵盖吸湿性、韧度、柔软度等多项指标，结果显示759阿信屋与维达 Vinda 等品牌在格数与总长度方面表现出色，成为家庭选择的高性价比之选。这份测试不仅帮助消费者理性选购，也提醒大家在日常用品中追求品质与经济兼顾，展现消委会在保障消费者权益方面的用心与专业。联合新闻网报道，蔡尚华在担任全联桂冠食品1日店长时，身穿性感露背洋装，展现迷人身姿，分享她近期参与的运动实境节目《最强的身体》。她对于与绯闻男友林炳胜的感情发展保持低调，仅祝福他比赛夺冠，显示出对私生活的谨慎态度。他还提到曾与全明星攻略主持人曾国成合作，赞赏他在风波后依然保持专业，展现出他对圈中人物的理解与支持。面对坊间传言他可能取代某位主持人，他坚决否认，强调自己与曾国成的合作是最佳搭档，彼此间的默契让他感到满足。联合新闻网也报道，歌手163 Braces朵云推出了首张全创作专辑《海螺记》，并策划了沉浸式展览海螺号 Land Ho 靠岸行动。展览将场景分为港口区、沙岸区、甲板区、船舱区4大主题空间，藏入9个 NFC 海螺符号，观众只需用手机感应，即能解锁他录制的声音，深入体验音乐背后的情感故事。他亲自引导展览，讲解每个装置的象征意义，展现出他对音乐创作的细腻思考。展览现场气温高达40度，依然吸引众多粉丝前来。随后，他还将在甲板区举办快闪演出，用他的话说：“我们到了，谢谢你们陪我靠岸，希望借由这个展览传达对支持者的感激。”娱乐圈的现状也引发关注，台湾综艺市场正经历前所未有的变革。受经济低迷和市场收缩影响，许多曾经红极一时的主持人和节目纷纷停播或转型。吴宗宪的综艺大热门缩减为超级大热门，而11点热炒店也因收视不佳而结束。中阶艺人如虞美人、丽晶等，面对节目频繁更换和广告收入锐减，只能接受短期合约或转战线上平台。
许多艺人尝试通过 YouTube、Podcast 等新媒体寻找新出路，但竞争激烈，成功不易。整体来看，台湾娱乐产业正处于结构调整的关键时期，传统的金字塔顶层依旧稳固，但中坚力量则面临着生存与转型的巨大压力。未来的娱乐生态正朝着多元化和数字化方向发展。联合新闻网报道，王力宏在北京站的最好的地方巡演中，惊喜地邀请到神帅脸蛋的李治廷作为嘉宾登台，两人共同演绎歌曲，瞬间引发现场热潮。李治廷从16岁起就被认为酷似王力宏，两人不仅在外形上极为相似，连发型和造型都如出一辙，甚至让人怀疑是否借助了 AI 技术。现场气氛异常热烈，王力宏笑称像双胞胎兄弟，而李治廷也坦言从未想过能在偶像的演唱会上同台，更表示能与偶像合作是他年轻时的梦想成真。在合唱 One World One Dream 时，王力宏激动地称李治廷为异父异母的双胞胎，两人相视一笑，场面温馨动人。这次合作不仅让粉丝大呼过瘾，也让现场气氛达到高潮，彰显出他们之间深厚的友情和默契。明报则报道了陈豪与陈茵媺庆祝结婚12周年的温馨时刻，两人在社交平台上分享了穿着蓝色情侣装在草地上的甜蜜合影，陈豪更化身摄影师为妻子拍摄靓照，画面温馨感人。陈茵媺感慨地写道：“一直都是你，为爱与回忆干杯。”表达对丈夫的深厚感情。两人自2013年在巴黎举行婚礼后，育有3子1女，家庭幸福美满。尽管时间流逝，但他们的爱情依旧如初，彼此间的默契和甜蜜成为粉丝们心中的佳话。这个特别的纪念日，不仅是对过去的回忆，更是对未来的美好祝愿，彰显出他们用爱书写的幸福人生。谢谢大家收看以上节目。这是我们的编辑团队为大家搜集整理的认为有价值的信息、观点，但是并不一定代表我们立场，不作为任何行为的建议。欢迎大家为我们的节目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谢谢。Great dragon breaks ancient streets, leading change with modern beats. Cities rise and towers peak, new dawn breaking bold and sleek. From the Great Wall to Shanghai, progress moves as kites fly high. Tech and trade, it's all the play, future shines brighter every day. Great dragon roars, change the cars marching strong with mighty force. Whoa. New era, new wave, fast-paced day, history made in bold display. Politicians make their plea, voices blend in harmony. Policies for growth and peace, ambitions never cease. Dreams of silk and digital, bridging gaps from old to new. Fortunes build and bonds renew, nations strengthen, bold review. Traditions hold, but minds explore, east meets west and knowledge door. Complex world they navigate, China's power demonstrates. From the Great Wall to Shanghai, progress moves as kites fly high. Tech and trade, it's all the play, future shines brighter every day. Great dragon roars, change the course, marching strong with mighty force. New era, new way, fast-paced day, history made in bold display. Politicians make their plea, voices blend in harmony. Policies for growth and peace, ambitions their growth and peace. New era, new way, fast-paced day, history made in bold display. History made in bold display. Politicians make their plea, voices blend in harmony. Policies for growth and peace, ambitions never cease. Dreams of silk and digital, bridging gaps from old to new. Fortunes build and bonds renew, nations strengthen, bold review. Traditions hold, but minds explode.